分享一道湖南湘菜经典特色菜小炒黄牛肉做法，做出来非常鲜嫩，香辣开胃，跟饭店一样好吃。做小炒牛肉要选前腿肉或者里脊肉，这两个部位最适合做小炒。切的时候你就不要切太厚，尽量切薄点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小炒黄牛肉酱汁，好多饭店都在用这个酱汁腌牛肉。先放半包酱汁在牛肉里面，再放少许油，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。千万不要放什么生粉、鸡蛋清，那样炒出来的牛肉一点香味都没有。油热放姜蒜、泡椒、小米辣，把它香味一起炒出来。再放腌好的牛肉，倒入剩下的半包小炒黄牛肉酱汁，放点酱油上色。这时候再把火开到最大爆炒，炒至9成熟的时候，再放香菜，再次翻炒均匀即可。这个小炒黄牛肉酱汁用来炒猪肝、炒腰花都非常鲜嫩美味，你也拍一份尝一下吧。